我目前的位置是在新城，前面是海边哦。我们的农地是左手边这一片，这一块是原住民保留地哦，都内。右手边哈，有种树的，不是这一片哦，右手边。那一边有一个资材室，用空拍机飞会比较明显。好，我们去看海，从海边那边拍过来。我等一下要把我的铃铛拿起来，因为原住民啊，台鲁阁族都很凶悍，不像我阿美族比较温顺温驯。你看奥利达多危险啊，这个地方等一下我被灌醉怎么办。走出来好了，我刚刚好像有看到羊晒日光浴的螃蟹，又一个宝丽达。你看，他在吃芭蕉。你好。Hello， 芭蕉界的杀手暴力羊，太残忍了。有草不吃，吃芭蕉。农地的尾巴吼，大致上是在走开的。这颗巨石的后面哈，就是农地的尾巴，但是不是这一块农地哦，是对面那块农地。这个羊怎么一点都不温顺？这颗巨石的后面哈，环顾五十周。千万不要背对他们，等一下我被撞。好，影片就拍到这，拜拜。